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NFT Master Club，我是今天的 speaker Angelo。那么今天呢，和大家来探讨一下什么是 NFT 的这个血液啊。那我们分为几步来讲。那么我们先聊一聊目前的一个市场的一个概况吧。那动物园时代其实我们认为已经终结了。那怎么说呢？现在是2021年的这个11月中旬啊，今天是这个15号啊。那 NFT 市场由于某种这个外因的这个作用下呢，引起了一波这个所谓的假的熊市啊，假的熊市，比如这个 FT 啊，各种这个咪咪币啊、咪咪 coin 的这个暴涨啊，以及 launch 啊，其中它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外部因素啊。但是我认为这是一场假熊市了啊。那 NFT 艺术市场呢，以及这个 NFT 这样的一个标的呢，我个人认为是永远不会归零的。那并且呢，它会有一个可以持续运转下去的几个动力啊，几个根源呐。但是大家请注意啊，我指的是真正的这个 NFT 艺术。那么今年的这个6月份，大家一周的这个 NFT 的图片生产量呢，差不多是这个已经到了千万张的一个级别。那这个数字是异常庞大的。那究其原因呢？主要是因为各种的项目方啊，包括很多这个艺术家啊，过分的低估了 NFT 的这个入门的准入门槛啊，并且高估了自己的实力以及运营能力啊，他们天真的以为这个简单的复制像这个猿猴 BAYC 啊、酷 cats 啊等等这些动物园形象的 NFT 之后啊，就能得到一个市场非常正面积极的一个回报。就能够获得一个成功啊，其实不是这样，其实不然的。那到了这个，10月中旬，那这个 NFT 艺术市场，到了10月中旬，NFT 的这个市场成交量居然走低了啊。那么它的地板价呢，也慢慢在走低啊，交易量也在走低。那么市场上面大部分的这个仿冒的动物园 NFT 的这个项目啊，也被市场给出了这个判决书，可以这么讲啊。那到了11月这个中旬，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时间段啊，很多核心的这个 NFT 资产啊的交易量啊、地板价等等诸多核心的这样的因素啊，逐渐在走好啊、走高、在攀升。那么问题就来了啊，两个问题：那哪些作品的交易量在逐步攀升啊？那么为什么这些核心的啊，所谓蓝筹的 NFT 艺术品？的交易量会走向健康积极的一个状态，那这些问题呢，是任何一位这个优质的 IT 的收藏者啊、藏家都应该深思熟虑、应该考虑的问题啊，也是 IT Master Club 不断研究的议题。那我们从这两个议题呢，为大家解析啊，为大家解析啊，我们通过两个方面来为大家解析啊。第一就是什么是 IT 的血液。那我们不会从具体的某个标的来讲啊，哪个能涨，哪个不能涨，这不是我们的核心理念，也不是我们想看到的。我们从两个方面：第一呢，什么是 NFT 的核心的血液；第二，什么是 NFT 的核心的灵魂。那搞清楚这两个议题后呢，并且以这个理念贯穿至中啊，完善你的收藏体系啊，那么我相信会为大家的收藏起到一定的积极的作用啊。那 NFT 的血液是什么呢？NFT 市场中啊，有一种标的啊，十分的特殊，并且具有这样神秘感啊，美感也非常棒啊，就是我们常说的可编程性 NFT 艺术资产，也就是屏幕中为大家这个录屏的啊，给大家展现的这样的一个艺术标的啊。那么这种 NFT 艺术资产的这个形态啊，它往往是这个多变的，往往由像 Java 啊、QGIS 这样的这个编程程序来进行完成啊，并且伴随着优质的这样的可视化的优化动作啊，简简单单的代码那就能转化为大家这个眼中非常美观的这样的艺术品。那其中的代表就是这个 Artblocks 啊，还有 Tezos 链上很多的这样的 QGIS 生成的可编程这样的艺术品啊，最主要还是 Artblocks 了啊。一件可编程性的 NFT 艺术作品呢，大致由两部分组成啊。那我并不是编程的专家，那我只能通过一个藏家的思维来为大家解释啊。两部分，那第一呢，就是艺术家啊，就是这个程序的编写者啊，进行这个代码的编写，完成基本的形象的这个
图像之后啊，也可能是静态的，也可能是动态的啊，需要这个用编码来进行完成啊。当然，也可以加入音乐类的、其他律动类的这样的元素、因素来丰富它的这样的一件 NFT 艺术作品。那艺术家呢，这是第一点啊要做的事情。那第二步呢，就是说艺术家通过数据的可视化啊，这叫数据可视化，将相对简单的这个图像进行艺术加工完善，那也被称为风格化。那这是为什么很多可编程性 NFT 艺术作品的这个背后的大码，背后的这个代码大致是类似的啊，大致是类似的，但是最后生产出来的这个艺术作品的形象、形状、动态啊，包括变化的节奏，那是千差万别的啊，是不一样的。那其实呢，使用电脑进行艺术创作的这个作品的先例啊，差不多可以追溯到1956年。保罗·亨利，1956年，可以追溯到这个时期。啊，那时候呢，就这位保罗·亨利，他是一位艺术家啊，以及工程师，也是第一个使用机器创作可视化这样的视觉艺术的人。到了1962年，他的作品呢，也在英国的这个里德画廊进行展出啊，就是屏幕展示出的这件作品。那这件作品其实和我们现在所看到这个 Artbox 里面的作品啊，大概很多的这个机理啊，呈现的形式形态啊，有很多类似的地方啊，有很多类似的地方。那我们也为大家找寻了一些这个资料啊，大家可能对这个亨利啊不是很熟悉，但大家可能都知道，计算机的出现呢，最早是为了模拟这个战争中轰炸机投弹的这个需求啊，为了计算投弹的轨道而设计的啊。那没错，就是到1960年、1962年，那亨利呢将这个图形绘制机进行了改进啊，模拟很就通过早期的这种模拟啊，用计算机的这种思维逻辑结构啊，构建出了更精准的这样所谓的绘图机啊，所谓的绘图机啊。来帮助这个二战中的轰炸机进行更精准的投弹，那这是为后来我们民用计算机生产做了一个基础啊。这可能是近代啊最最最早利用机器来创作 NFT 啊，不好意思，不是 NFT 来创作艺术作品啊，可视化艺术作品的这个案例了啊。所以呢，从这一个历史事件出发呢，那我们可以梳理一下路径啊。那第一，数据是可视化。用来战争啊，用于战争层面啊，数据可视化用于战争。那第二点啊，数据啊，因为战争需要大量的数据，因为它要投弹嘛，对吧？战争需要大量的数据，迫使计算机的出现啊，改造这种更优质的计算机啊，算力更加的加强啊，用于大量的这个数据的计算啊，因为战争需求量大了，对吧？那战争结束后，那大量的这个算力切换到了民用，可以讲切换到了民用。那现在计算机的这个，现在民用计算机的这个雏形呢，也应运而生。那第四点，大量民用程序它需要什么来写呢？比如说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大家能看到我们的直播，能看到我们的视频，也能看到网页，就是说背后都是代码实现啊，代码、网页、APP 等等等等，包括加密领域的这个 NFT 啊、FT token 啊，没有代码就没有这一些所有大家能用到的啊，就没有这一些。那路径就大概这是四点啊。通过这个梳理路径之后呢，大家再回看这一些这个可编程性的这个 NFT 艺术作品啊，应该能感受到其伟大。这些品类的 NFT 艺术作品呢，基本是由这个代码可视化后进行生产的啊，进行创作的。那从这些图形中呢，大家可以更加直观的怎么样看到代码的这个特性特征啊。当然，你至少要了解一些基本的这个编程啊。具有一些这个基本编程的能力啊，或代码的能力之后，你才看出来啊。那它本身的这个这样 PUGS 啊，或 Java 编写的程序里面的血液呢，就是代码啊，就是代码。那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啊，Matt 这位艺术家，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位艺术家。那同样，他也是一个非常优质的内容创作者。那这是他做的一套这个作品啊，就是我们在这个 OpenSea 上看到的
这一组啊，有点像土地地块的啊，这样有点像 3D 建模啊，不是 3D 建模，就是用 Vue.js 这样程序来进行创作的这样土地啊。他呢这一套作品呢，一共有650件啊，一共650件，那么有12种不同的风格，那12种不同的风格，比如第一种啊，丙烯啊，亚克力啊，丙烯还有喷索风格，第一种啊，有点像我们使用的这个水粉水彩啊，可能大家不了解丙烯啊，丙烯是一种这个绘画颜料，它跟水粉水彩还不太一样啊。这样的，它介于水粉和油画之间的这样一种颜料啊，溶于水的啊，干了之后不溶于水，这样的一种颜料的形态啊。第二就是这种这个喷手啊，喷手风格，彩铅啊，彩铅风格。然后下面，Andy Warhol 沃霍尔风格，那这样的有点像这个用镭射光线照过之后的。然后底下的 Neon 霓虹风格，Lino。丝网印刷，啊，丝网版画的这样的风格，啊，Riso 这样的，很多还有这种单色调的，minimal 啊，看起来非常简约，非常的好看啊。还有这样背景是黑的，形象是白色的啊，这样的风格。那最后还有一些特殊的金属色啊，都是这种。不同的质感、不同的材质都是由程序编码来写的。还有这种 drifting 啊，漂流风格啊，有点像这个怎么说呢？长时间曝光摄影啊，过曝啊，曝光摄影这样的渲染的手法。啊，还有星路啊，将某一个地块加一些这个，比如下雨的场景啊，流星的场景非常的巧妙，非常的结构。然后将同一个地块，你的画成这样，我们像，国内种田的这种，田地的分块的这样的一些效果。那么，其实我们回到我们开头来讲的话啊，那回到我们开头来讲的话，其实，我个人来讲，并不认为 NFT 处于一个熊市了。那主要是 NFT 市场中呢，充斥了大量的非必要资产啊，这样非必要的资产导致大量的资金呢流向了不必要的资产，对吧？那整体的 NFT 市场肯定是遇冷的啊，那这是导致 NFT 市场遇冷的一个主要因素，我认为是一个内因啊，内因往往比外因要更重要的。但大家不要着急啊，核心类的 NFT 资产，蓝筹 NFT 艺术资产，它们的价值仍然啊怎么样，还没有被发现啊，还没有被发现。只要市面上存在着很多这样劣等的仿盘。那么说明核心蓝筹的 NFT 的价值就没有被发现啊。那可编程性的 NFT 艺术资产呢，就是核心蓝筹 NFT 资产之一啊，因为它的故事有足够的吸引度啊，用充斥着非常棒、非常原始的这种根源性啊。那我们讲万事万物其实讲究一个根源性啊，讲究原始性。那优质的这个 NFT 的艺术标的啊，合格的 NFT 艺术藏家也应该讲究这个。那毕竟，如果你的收藏体系中缺少了根源性，那么可能没有办法称之为优质的收藏体系。那所以呢，大部分，那我们举个例子啊，在传统的艺术领域中啊，大部分当代的年轻的这个艺术藏家啊，也会不遗余力的去研究现代甚至古代的艺术品啊，也会去尽量的收集啊，因为这些艺术品充满了根源性，就这么简单。那 NFT 艺术市场呢，现在我认为还处于比较早期的阶段啊，因为 NFT 是加密领域的一个艺术品啊，是结合了加密属性、加密概念的这样的艺术品啊。那这些这个光是艺术品这样的一个概念，其实就让很多人望而却步啊。然后市场中很多不良的这样的项目方啊，无良的这种艺术家抓住了这一点啊，因为大家可能对艺术品没有认知嘛。对吧？对于概念不是很理解，对于理念也懒得去管啊，不理解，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大家很多持有的 NFT 资产啊会归零啊，会变到无人问津的一个地步，对吧？因为这些资产是冗余的，是没有必要的啊，
当然这个情况也非常正常，毕竟没有人会错过任何一个收割的一个机会。但是当正确的这个理念走向市场并且被大家接受之后呢，那越来越多的人了解了什么是 NFT 艺术作品啊，什么是 IP 真正的这个 IP 艺术品之后呢，那么你的收藏的体系，这个包括你收藏的动作，那都会有一个从量变而质变的一个效果啊，这就是理念的力量啊。因为我们也是坚信一点，就是理念等于价值。好，那今天我讲的会比较短，下期呢我会为大家来讲这个什么是 NFT 的灵魂啊。今天我们讲了 NFT 的血液嘛，可变成性艺术作品。那 OK， 我是 NFT Master Club 的 Angelo， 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拜拜。